接得这么快，看来你早就醒了。可以说是彻夜未眠，毕竟是一生只有一次的大事。这个好，那个好像也不错。唉，没想到办个仪式会这么……看了半天，感觉更不知道从何下手了。说起来，你从来没有想象过吗？要如何庆祝这样一生只有一次的大事？要打扮成什么样？要在什么样的地方和我许下誓言？哎，明明是我先问你的呀。怎么可能没想过？以前是不敢想，后来是觉得不必想。是一个轻松又温馨的婚礼，宾客们都是我们最重要的亲友。主持人就让杨哥来，我们的婚礼要是斯芬克斯不做主持人，估计他会跟我急。还有花生，我也已经有了一个绝妙的主意。对了，仪式结束之后，要不要准备一个 after party？ 仪式的时间和 after party 尽量间隔久一点吧，这样的话，我们都有更多时间休息。那么就来到最关键的问题了，我们要在哪里举办仪式呢？我有预感，纪念日那天一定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。现在时间还早，你要不要再休息一会儿？今天可是相当漫长的一天。反正整场婚礼都是我们共同策划的，想怎么变更都没关系。什么？新娘，你快别忙了，新郎他们快到了，我再帮你弄一下头发吧。我的同事说他们已经到了楼下。
头发弄得差不多了，你进里面吧，我们先去1楼客厅帮你探探路。你在吗？啊，这里。你这里怎么？不奇怪，很好看的。好。没关系的，那我先说好了。早上我们通电话的时候，明明只是听着你的声音，我却一直忍不住在想，即使到现在这一刻，你明明穿着婚纱就在我的面前，我也依旧不敢相信。我注视了很久，挂念了很久，也爱了很久的你。从前是我的家人，后来是我的爱人，现在真的要成为我的新娘了吗？我真怕哪个瞬间我会突然醒来，发现自己只是趴在高中教室的课桌上打瞌睡。不过那样也好，我的同桌是你，你从不会打搅我的美梦。这一次，总算可以把这束向日葵送到你手上了。我再也不要和你有任何遗憾。之后再戴吧。我想再这样看你一会儿。宾客们还没来，要不要先靠着我休息一下？小燕，弟妹，嫂子，杨哥。哎，你这黑眼圈是怎么回事啊？他
他昨天激动了一晚上，今天也起得很早，现在这样，还是我用粉底给他盖了盖。你们将主持人这么重大的责任交给我，我可不能掉链子。杨哥，你放松一点就好，我们这是结婚，不是出任务。哎，主持人，你来了，正好刚刚出了第9版的流程表，我们再来对齐一下颗粒度啊。毕竟我们没有彩排过嘛，前期准备当然要更上心一些。嗨，夏燕，弟妹。是不是有点不好认？喏，这个晒得和本地人差不多的，就是夏燕。喂，明明大家都晒得认不出来了，好不好？游轮的时候就感觉弟妹你对那次任务很感兴趣，所以我回家找了很久才找到这张惊喜照片。对，我也是。这应该是他某次出任务回来，当地条件很不好，这孩子们呢回部里的第一件事就是让我给包饺子。东苑节的时候太仓促了，我都没来得及好好给你们讲讲那些年的夏宴。看来你们把压箱底的都拿出来了，我也不能落后啊。虽然拍的不是很好，但我觉得在今天这样的日子送给你们也是一种纪念嘛。希望你们今后的生活也能这样平凡温馨，相信这对你们来说就是最好的祝福。这也是没办法的事，但好在照片还是准时到达了。听说他们找了很久，也没找到和我有关的照片，原本急得不行，没想到天赐良机。日常巡逻的时候，正好遇到夏夏他们象群。他们猜我们肯定很好奇夏夏的近况，所以就多拍了几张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夏夏还是一眼认出了他们，甚至还向他们身后张望了许久。或许是在找我们的身影吧。邹凯说他等了很久，一直到太阳落山才慢悠悠地离开。等之后有时间了，我们一定要再去看看他。打扰一下，新郎，请问乐队到底什么时候会到呢？李斯老师的手机怎么都打不通。来了，夏燕，实在抱歉。实在抱歉，出门后才想起来夏燕的嘱托，只好又回去拿了照片。多的就先不说了，我们去调试一下设备，时间要来不及了。老师们，这边。
我不是说过吗？希望我们之间再也没有任何遗憾。有了这些，至少那8年对你来说再也不是完全空白的了。哎，新郎新娘，宾客们都已经到了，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咱们的仪式是不是该开始了？我知道你一定有很多话想说，别急，我们还有一整个余生去分享这些。现在，我们有件更重要的事情需要完成。看着我，跟着我，我们一起向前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在场的各位来宾，让我们用掌声有请新郎新娘入场。你有没有发现自己忘了什么？花生，来。做得真棒，花生。真是一段惊喜的小插曲啊！那现在，时间就交给你们了。我和你说过的，对于这一天，我曾经想象过很多回，可我总是不敢相信，不敢相信，我真的会有这样好的运气。但因为是你，我愿意押上我的所有，赌一个圆满。求婚的时候，我曾说，直到死亡将我们分离。现在我才发现，那其实根本不够，远远不够。我向你许诺，我将像忠实于自己内心一样忠实于你，我将像爱这个世界与自己一般爱你。就算死亡，也不能将我们分离。上穷碧落下黄泉，我都会找到你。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最依恋的家人，最信赖的华生小姐，最爱的人。对你，我别无所求，唯有献上我所有的忠诚与爱，至死不渝。现在说起来有点害羞，但自从第一次牵起这双手，我迷茫过，悲伤过，也踌躇过，但从没想过要真的放开这双手。
会原谅我一而再再而三的不厌其烦的想要确认答案的这份心意，对吗？因为我知道，我肯定还会问你100次、1000次，也永远不会厌倦从你口中得到那个答案。你愿意与我共度此生吗？直到家人和爱人成为烙印，直到老眼昏花，白发苍苍，直到连我们的世界和生活都合为一体，直到所有语言都褪色成灰烬，仍有心跳为彼此燃烧。你怎么都不问我愿不愿意？哎，这里我还有句词呢，怎么把我台词给抢了？好了好了，那咱们现在进入下一个环节，送捧花。可是，不是，我并不是不愿接受，而是被你的话提醒到了。我们之间还需要说什么让谁变得幸福这样的话吗？明明你幸福，我就会幸福。我相信对你来说也是一样。所以，这束捧花，我们一起分享吧。Just remember, in the winter, far beneath the bitter snows, lies the seed that with the sun's love in the spring becomes the rose.
弟妹，之前没来得及将这张照片给你。这小子第一次出任务受伤，2天2夜的昏迷，除了父母，总在喊你的名字。有些话，当着夏燕的面，我还真有点不好意思说。你们俩这一路，是我看着过来的。如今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我真的很为你们开心。哦，对，还有这个。夏燕，她在湖边等你，说有事想和你说。抱歉，我在想事情，就习惯性的坐上来了。怎么不说话？是因为我瞒着你少年班的事情，生我的气了吗？不，你不明白。我没办法主动告诉你少年班的事，是因为我不知道自己能不能习惯没有你的生活。不能和你朝夕相处，我真的可以坚持下来吗？并不完全是那样的。面对你，我就总会担心自己做的还不够好。你说了你的预感，我也有一种预感。要成为你形容的样子，势必要付出一些代价。我们以为只是短暂的分别，实际上却是仓皇的不知期限。之后是迎面不识的错过，是各自变成很好的大人，还有无数即使重逢也无法弥补的遗憾。人生海海，变数太多，我不想再犹豫了。所以明知道时光不会逆转，过去不能改变，可我还是好想回到那时候告诉你，我喜欢你，不仅仅作为朋友和家人。
我也答应你，所有空白的过去，我都会慢慢为你填补。这也是我的誓言。我喜欢那样的梦，在梦里，一切都可以重新开始，一切都可以慢慢解释，心里甚至还能感觉到，所有被浪费的时光，竟然都能重回时的狂喜与感激，胸怀中满溢着幸福，只因你就在我眼前，对我微笑，一如当年。我真喜欢那样的梦，明明知道你已为我跋涉千里，却又觉得芳草鲜美，落英缤纷，好像你我才初初相遇。当然有，结婚这么辛苦，不能单独相处一会儿的话，根本坚持不住的。怎么了？夏夜，弟妹，这边。哎，炮过了呀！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让他们再等一会儿吧。我也不知道，但肯定是没有旁人的地方。你明明就是故意的，在这样的时候说这样的话，让人根本没有办法松开你的手。而且到现在为止，今天和你单独相处的时间本来就不够。我很确定，我还需要更多。你愿意与我一同走过这片灵腾花海吗？为你戴上这枚戒指的那一刻，整个宇宙寂静成虔诚的陪衬。你不像任何人，因为我爱你。是不是觉得这颗红宝石很眼熟？就是你想的那样。它和之前那枚戒指上的宝石出自同一块原石。我对你的爱，历经时光千雕万琢，因此历久弥新，永不褪色。男戒的钥匙孔与女戒的钥匙恰好匹配，意思是我的心永远为你敞开。但你不必转动钥匙，就可解开我所有的心房。关于刻字，
我想了许久，最终还是选了 Destiny， 在距离心脏最近的地方留下命运的刻印。不管命运的洪流从哪里开始，最终都将涌向一个终点，殊途同归。